北大学子时刻能够感受到自己与祖国的命运紧紧相连，也十分荣幸能够参与到今天的活动当中呢，来为祖国献上自己的歌声。我非常荣幸能够去理解祖国的个性，能够理解它的故事。在这里我也祝福我的祖国生日快乐，愿它在更加温暖的目光中前进。在祖国七十周年生日之际，作为一名北大学生，我希望能将自己未来的生命故事与奋斗历程融入到国家的发展之中。作为一名北大人，我觉得最幸福的事情就是生活在这座园子里，每天见证着一些与新中国发展息息相关的事情，听着很多北大人在追梦道路上的故事，都让我备受鼓舞。我希望在新中国成立七十周年之际，我也能够把自己的力量融入中国梦的道路之中。希望我以后可以跟祖国母亲共成长。北大爱中国，北大人爱中国。祝祖国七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祖国七十周年生日快乐！七十周年生日快乐！